人上厕所到一半，上方隔板突然出现一名男子，疑似就在上头偷窥。这举动把被害人吓坏了，立刻拿起手机搜证，果不其然拍到一名男子偷窥行径。如今这名男子身份曝光，竟然是台北市议员王心怡的服务处副主任。事发当天就在23号台北市府转运站地下1楼厕所，服务处副主任惹出争议。王心怡表示，他说当天听到隔壁厕所传来讲话声跟一些异音，担心发生事情，才会关心查看。后来不放心，再看了一下，就看到被害人拿起手机拍摄，就请助理要主动去派出所好好说明清楚。今天呢，他也透过警方表达，联络对方，看愿不愿意在派出所碰面，当面说明一下。不过对方拒绝了，所以后续就交由警方调查厘清。事件发生之后，警方在市府转运站加强巡逻，但这样疑似偷窥的举动早让当事人察觉不舒服。如今身份曝光，再度引发议论。3立新闻林凯君、马玉文台北报道。